听说你也喜欢我，很久了，快点说爱我，机会你要把握，我在等你表白那一刻。听说你喜欢我，很久了，为何你不说？我也想和你过平凡的生活。嘿，如果你喜欢我，你就要听好了，我有点任性，你真的能接受吗？如果你喜欢我，这都要听我的，不管是大事小事都由我抉择。如果你喜欢我，你就要宠着我，你所有温柔体贴关心你事都要给我。我很容易吃醋，不许对别的女生关心太多。听说你也喜欢我。